前，搜狐视频在机场看见远方一位头顶各色钻石优雅女子慢慢走向眼前，经过仔细辨认，原来那正是头戴水钻鸭舌帽回京的宋祖英。宋祖英除了帽子，全身装束都一如既往的优雅端庄、得体大方，水钻也看上去十分高档，内搭的一件白色连衣裙显得十分清新柔美，外搭的红黑条纹衫则凸显知性，约十厘米高的坡跟凉鞋让身材变得更修长，手中提着的橙色包包也相当醒目。宋祖英当天为施脂粉，皮肤看上去非常好，身材也保持得相当不错，虽然从走路姿态和速度上来说略显疲惫，但看上去还是颇为养眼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独家报道。Everything gone, give a damn. Gone be the birds when they don't